一遗失了的美丽就让岁月的巨手为你保存，而握在手中的便会有永恒的光彩。而有时候心里特别想要一个东西时，结果大多会让你失望。相反，心里的欲望没有那么大的时候，会得到意外的惊喜。在我希望我喜欢的人也喜欢我，我不想理的人也不理我，满世界清静，皆大欢喜。四既然无法预知未来，那就快乐的过好每一天。前行的路上，宇宙和你同路，无你现在的付出都会是一种沉淀，他们会默默铺路，只为让你成为更好的人。六人的感情就像牙齿，掉了就没了，再装也是假的。掉了的东西就不要捡了，接受突如其来的失去，珍惜不期而遇的惊喜。七，我们的烦恼在于纵欲扯上无关联的人，沉迷自造的人情冷暖，只让嗟叹与感慨苍白了岁月和等待。八，不愿世界百态，怎懂沧桑世故。四字，不观千娇百媚亿万花开，岂知繁华与浮华，唯有经历才能明了。久有错过，才会有新的遇见。缘分就是不早不晚，恰恰刚好，是从现在开始，不沉迷幻想，不庸人自扰，踏实工作，好好生活，做一个接近幸福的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